这场道路交通安全联系会报在斗南警察分局二楼会议室进行，由斗南警察分局长洪宏盈来主持。会中邀请斗南镇长张胜雄以及多位里长来参加。今仔日第一线的里长吼拢来，即拢有感受到讲，咱下面提供咱的镇民有一个好的迄个交通的环境，啊，安尼平平安安、顺顺利利。所以今仔日咯，会使讲全国第一届，我做分局长。啊，做警察二十多年，吼、哦，唔捌讲咱警察分局甲公所，大家手牵手，咱来共同针对这交通的问题做阵来。为着要让游客者了解今年一月到七月斗南镇的交通意外事故的状况，包括死亡车祸、一般的车祸意外。由斗南警察分局五组组长彭正南来进行简报。我先报告咱去年度一月到七月，死亡车拢总伫咱即个斗南镇，吼，斗南镇的部分有发生六件。咱今年度一月份安尼一直到七月，已经十一件啊。所以咱斗南镇伫咱即个今年度啊发生即个事故吼，事故有增加五件。由于斗南镇的交通意外事故件数增加，斗南镇长希望这次结合大家的力量，改善交通安全的问题。最近的发生这么严重，一路路起来，啊，来接落咱的乡镇道吼，是啊，咱到这个日时态的，状态拢真严重吼，所以就是可能是咱这个平时做不到，还是咱这做该按迄个方式行较省。是不是咱公所这部分哦，来配合咱的地方这里长，来配合未来这个交通安全块，当作来做较好。真侪斗南镇的里长拢参加这次的汇报，并且踊跃发言，提出意见甲建议，希望共同来解决交通安全的问题。为着要让汇报有效来发挥功能，未来将三个月或是半年召开一次会议。记者黄龙坤采访报道。